喂，大哥，拍一下他，过了。结果好了，赶快走。不用搅拌两种味道，搅拌变一种。好。哪里？哎，真的。是那个猫咪，有一堆猫，它们不理人。
叫很大声哦。吃红干跟免鱼，你吃的话你就从最前色吃。能吃就知道味道不太一样，里面有快手。好吃吗？老板烟烤吗？还是你要白煮？烟烤。
生气。这样75哦。它的炼乳特别浓哎，对，不像是一般的那种，会有一种沙沙的感觉。有点牛奶糖的味道。嗯。